谁让你在这钓鱼的？兄弟们，今天我们不钓鱼，我们去找窝子。很多游乐设施啊，但没有一个人在这里钓鱼，肯定是不让钓了。发现这边有一个人在偷偷的钓鱼，走，我们现在去看一下那个人。钓多少了？还可以啊，搞了一桶啊。我看一下。我靠，你把我金鱼都钓起来了！你在搞什么？你把我金鱼都钓起来了！我们这里不让钓鱼的，你知不知道？这哪里不让钓？牌子也没写，我怎么知道不能钓鱼啊？牌子没写，你看这边有没有人在这里钓鱼啊？有一个人在这钓鱼啊。下午就在这钓了。你这什么？你干什么啊？什么东西啊这执法记录仪啊！你拍什么？你说我拍什么？我管着你，你说我拍什么？这里不让钓鱼。这谁说不让钓的？我说不让钓的，要不然你让我钓一下。你要钓，拿个杆子去玩去。敢不让我钓鱼？跟我开玩笑。兄弟，让我钓一下吧，我没带杆子，给我钓一下。你钓了我玩什么嘞？你在凶什么？那我不玩了，我钓鱼我不玩了。去哪儿去？等一下，我钓鱼。今天怎么这么可爱，这么漂亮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一看到你心情就好了。亲一口可以吗？